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郑伟和，我是一名学生，现在在南京外国语学校读高二。很高兴这次有机会和大家分享我很喜欢的一首歌，叫做《新桥》，它的作词、作曲、原唱都是张真源，一名和我们差不多大的学生兼艺人。因为疫情的原因呢，我们当中非常多人的学业计划都被彻底的打乱了。那么这首歌送给大家，希望所有包括我在内的学生都能够忘掉过去的焦虑和烦恼，看向未来的更好的明天。那么这首《新桥》送给大家。愤怒的记忆都删掉，现在的未来的真诚更重要，即使乌云笼罩，黑暗中风声呼啸、前方的未知的山也许陡峭，坚定的执着的心不被打倒，相信总有一天阳光也会照亮心桥，创造我们的时代，做自己，命运主宰，未来由自己来安排。我悲伤的、愤怒的、记忆都删掉，现在的、未来的、真诚不最重要，只是乌云笼罩，黑暗中风声呼啸。像他在陡峭，坚定的执着的心也不回到，现在阳光已经照亮心桥，现在阳光已经照亮心